现代台语版圣经耶利米书第26章。约瑟仔的囝约雅敬开始做犹大王的时，上主对耶利米讲：上主安尼讲，你着去徛伫上主圣殿的埕，将我命令你着讲的话，甲遐个对犹大逐个城镇来敬拜上主的人讲，连一句都毋通无讲。可能因会听，逐个人会离开因邪恶的道路，安尼我就要改变心意，无要因为因邪恶的行为降灾祸互因。你着甲因讲，上主安尼讲：你若无要听趁我的话，无要遵行我颁布互恁的律法，无要听趁我派我的仆人众先知来恁遮所讲的话，我一遍搁一遍派因来，恁犹原毋听。耶利米伫上主的圣殿讲这话，祭司、先知甲所有的人民拢有听到。耶利米将上主命令伊着对所有的人民讲的话讲煞，祭司、先知甲人民甲伊掠起来，讲：你该死！你是安怎利用上主的名讲预言，讲即间圣殿会亲像示罗，这个城一定会趴远无人住。所有的人民就拢集换来上主的圣殿，甲耶利米为敌。犹大的官员听到这个代志，就对王宫上来上主的圣殿，坐踮上主圣殿的心门口。祭司、先知对官员甲人民讲：这人着甲处死刑。伊讲有言攻击这个城，你嘛有听到伊安尼讲。耶利米就对遐个官员甲人民讲：上主派我传达伊的话，攻击即间圣殿甲即座城，就是传讲恁得要听到这个话。当恁着改变恁的所行所做，听趁上主恁的上帝的话，伊就会改变心意，将伊所宣布要降互恁的灾祸取消。我已经照恁的手头，恁看要安怎甲我处理，就照恁看做对的、好的，甲我处理。毋过恁着较实在，恁若甲我处死，恁即个城以及遮个子民着担害死无辜的人的性命的责任，因为上主真正有派我来恁遮，将这话拢讲互恁知。官员甲全体民众就对祭司甲先知讲：这人无应该甲伊处死，因为伊奉上主咱的上帝名对咱讲话。有一寡国内的长老徛起来，对自执的民众讲：希西家王统治犹大的时，摩利瑟人米迦对犹大人民讲预言，讲：上主以万军的统帅安尼讲：锡安会亲像田园，互人犁；耶路撒冷会变做土堆，这个殿的山会变做树林的山峦仔。犹大王希西家甲犹大人民减有甲米迦处死。希西家抑毋是敬畏上主，有求上主怜悯，无将伊原来所讲的灾祸降落，咱现在煞要家己惹灾祸。另外有一个基列耶林人，叫做乌利亚，是示玛雅的囝，伊奉上主的名讲预言，甲耶利米共款讲预言，攻击即座城甲即个国家。
约雅敬王甲伊诶官员听到乌利亚诶话了后，王想要甲伊处死。乌利亚一听见即个消息就惊，逃走去埃及。约雅敬王派阿吉波诶囝伊琳拉丹带几啊人去埃及，甲乌利亚对埃及掠转来交互约雅敬王，王就甲伊处死，将伊诶身尸ฮ็伫平民诶墓地。毋过，沙番诶囝阿希甘保护耶利米，无将耶利米交互人民处死。